台语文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，差不多大家国军演训拢会当看到宪兵嘛来参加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做伙来看到，这字就是宪，好演宪读第3条。咱即马讲宪，大家会随想到宪法，也毋过古早法律律法嘛叫做宪，嘛有规范的意思。国家基本大法，咱讲是宪法；民主立宪的政治，咱讲是宪政。啊，若执行宪法的士兵，咱讲是宪兵。古早这字宪嘛有官的意思，大官好，就人讲是宪诗，公司的诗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宪字，这个意思就是官厅的字告公告；第二个词读做宪轿，就是大官好咧坐大轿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民主时代有宪法保障百姓权益，啊，若古早时代大官好坐宪轿，官厅字告宪字，看起来敢若嘛有民主，也毋过百姓却无基本的人权，袂当讲是民主时代、民主国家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宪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